mostly all the time. I think I made a big mistake to let you go, 'cause I'm getting lonely by the day. And days are passing faster ever since you've gone away. I miss you mostly all the time. 你好，我是独活男子 Leslie， 欢迎收看我的日本生活记录影片。我第一次去京都独旅是2016年的冬天，那时候出行都是坐地铁和电车，因为我觉得轨道交通工具最简单。不过也因此，电车到不了的名胜古迹变成我的遗珠。后来对京都越来越熟悉，我才发现最适合游玩京都的交通工具其实是公车。搭公车游览京都有3个优点：一是到达的景点更多，2是车班多，3是费用相对便宜。很多人不搭公车是觉得坐公车很难，不知道费用，或是担心坐过站。京都公车全部都是后门上车，前门下车。费率分2种，一种是全程单一费率230元，上车时后门没有刷卡机的都是单一费率，只要下车时在前门刷卡就好。另一种是依照距离而有不同费用，这种公车在后门都有刷卡机或整理券，上下车都要刷卡，就会自动扣掉相应的费用。而每班公车都有多种语言的指示牌，只要没有睡着，都会很清楚知道何时要下车。所以公车渐渐变成我在京都出行时的好朋友。分享一条我常坐的公车路线205，沿途停靠知名景点金阁寺、大德寺以及下鸭神社，还会经过商业区河原町及鸭川。现在就跟我一起坐公车游京都吧。金阁寺绝对是京都旅游景点中的王者，而搭乘205公车就会抵达金阁寺。穿过总门，还没做好心理准备，经典的美景一下子就出现在眼前。金阁寺的正式名称是鹿苑寺，因为舍利殿外贴满金箔而得名金阁。金碧辉煌的墙面坐落在反射倒影的镜湖池中，借景后方山体而形成的美景。与其说是单一建筑的美，不如说是光与影共同完成的绝景。1楼是寝殿，2楼则是武士风格的朝阴洞。这一栋是室町时代不同风格融合的代表性建筑。2楼和3楼贴满金箔，屋顶还有只金色的凤凰。金阁寺在1950年被人放火烧了，所以现在看到的舍利殿是重新修建的。虽然是世界遗产，却不是日本指明的国宝。三岛由纪夫无法把金阁寺当作建筑物来看待，而是现象界虚幻无常的象征，以此来形容金阁寺的美。顺着路走，会到境内的高点。细家庭是树基屋式的茶室，金阁在夕阳的映衬下显得格外美丽而得名。
不动堂主要祭祀不动明王。走到这里，差不多就要结束了。用王者来形容这里的景色，是因为这里只要看过一眼，就绝对不会忘，是一生一定要看一次的绝景。公车205坐到大德寺站，下车就是目的地了。大德寺是京都北部最大的寺庙，也是日本禅宗临济宗的重要寺庙。大德寺的范围很大，有20多个寺院。这些寺院当初是为了庇护武士家族而建立。这里也被视为日本茶道的精神家园，并成为日本禅宗文化的宝库，主要体现在室内的庭园和建筑之中。寺院之一的龙源院有一个室町时代的枯山水石亭，一进门会先看到日本最小的高格调东堤湖石亭，象征水滴、涟漪及河川。方丈南庭是龙源院最大的庭园，由昭和时期的住持所设计。白沙就像大海奔流，视觉上的左侧是铺满青苔，象征长寿的龟岛，右侧则是一动一静的鹤岛。开祖堂则是融入南北朝、镰仓、室町初期的建筑。方丈北庭是大德寺内最古老庭院龙吟庭，远处的石块象征自我觉醒，更加接近自我的理想。坐在这里，看着枯山水石亭，进入禅的意境，感受心境的变化，不知不觉一个下午就过了。除了龙源院、瑞丰院、新林院，也有厉害的庭园值得参观。时间够的话，就把它们一网打尽吧。公车205坐到葵桥西结站，过了竹林桥，就会走向下鸭神社的参道。途中会经过可以祈求变美的和合神社，时间够的话，可以先过来参拜一下。下鸭神社很大，要走10分钟左右才会到神社门口。下鸭神社的正式名称是鹤茂玉祖神社，神社创建的时间已不可考，推测已经超过2000年的历史了。这里祭祀加茂见角，也就是京都的守护神。当年要建造平安京的时候，
还要先来这里祈求成功。这里的水签非常有名，把空白的签放到水里，签丝就会自己出现。看到很多人围在御手洗川等待签丝的结果，本来应该神圣庄严的场合，多了很多紧张兴奋的表情。来过这里几次，都遇到新人在拍婚纱。这里据说是庇佑姻缘很灵验的神社，也是许多日本人指定的婚礼地点。下鸭神社离市区有点远，第一次来京都观光的人很少会安排到这里参拜，但是坐上205巴士，很容易就可以暂离喧嚣，过来看看这个世界遗产，感受宁静的清幽氛围。公车205坐到河原町3条，就会到京都最热闹的商业区。如果喜欢逛北欧风格的商店，那一定会喜欢这家 Angus。这栋曾经是银行的老建筑，现在则是3层楼的文具杂货店。可惜店内不能拍摄，如果经过，非常推荐进来感受那股岁月静好的氛围。河原町好吃的美食很多，这家圣牛炸牛排在用餐时间总是排满等待的人群。生的牛排油炸10秒钟就上菜，可以依照自己喜欢的口感再调整熟度，配上淡意的白饭一口吞下。这是在京都旅游暴走1天后对自己最好的犒赏。喜欢潮牌的人应该对 Human Made 这个品牌不陌生。Human Made 在京都河原町一间有形文化财的建筑内，就开了一家分店。Let's go chase that postcard. Wish you were here with her. Let's get lost together. 'Cause if we don't, I know. 特别的是，蓝瓶咖啡和 Human Made 在这个位置进行了品牌的跨界结合。只有在这里才买得到 Human Made logo 的蓝瓶咖啡周边商品。在这附近逛累了，还可以来这里喝一杯高品质的好咖啡哦。如果想要沉浸在咖啡店的气氛中，可以到另一家 Blue Bottle 里。与河原町平行的木屋町通，是许多餐厅聚集的街道。从 Human Made 走路约10分钟，就会到 Blue Bottle 木屋町店。这家 Blue Bottle 是京都第3家店，但是和南禅寺及六角堂这2家老屋改造的空间是截然不同的风格。
这家店开在由旧学校改建的复合式商场里，室内的装修是非常极简的风格。店内分成2个空间，第一空间是商品区，第一空间与第二空间交汇的地方是点餐区，第二空间则是座位区，可以看着店员制作咖啡，也可以看向窗外的街景。虽然我更喜欢南禅寺或六角堂分店的复古风格，但这里的咖啡仍然是最高品质的好滋味哦。从木屋町 Blue Bottle 走路5分钟，就会到4条大桥。来到京都，怎么能不去鸭川岸边散步呢？鸭川是京都人的精神象征，可以只是静静地看着它最原始自然的一面，也可以陪伴它一起野餐，或是跟着它一起欢唱。一条鸭川有100种相处的方式。坐205公车，从绝景金阁寺到经典庭园大德寺，经过古老的下鸭神社，回到市区河原町。除了逛街和用餐，还能在鸭川边疗愈心灵。你看205路线是不是非常的适合观光呢？如果你想更深入的体验京都，欢迎订阅我的频道，跟我一起用不同的方式游览这座迷人的城市。チャンネル登録よろしくね。Can hear every note that my heart sings, like a choir of bells, how they all ring. Oh, can't you tell, 'neath the timpani swells it